欢迎收看牛舌频道。我们今天来到新竹吃锅润发，对这一间啊，平日最低268，好便宜哦。哎呀，除了周边之外，连肉品也吃到饱，赞哦。CP 值挺高的，重点是好不好吃。走，那里要狗笼呢，真的。平日的话，最便宜是268，还有肉品吃到饱，它价位幅度很广，268、399、989。可是我看到墙上还有加码的，加码多少？大龙虾快2000块，就是各种需求都可以拿捏到啦。有些客人想吃便宜的，还有些客人想吃贵的也是有的。规则的话就是用餐时间90分钟，收服务费，准备开吃。饮料，这个机器好像比较少看到。果汁的，咖啡，爆米花。海苔玉米酥，这你看是卤肉饭，咖喱，味道是还蛮香的。这里还有鸭血跟豆腐，味道蛮重的哦。调味料，好看啊！蔬菜。这种泡面，还有鸡蛋呢。布拉夫，布老爷。甜点有奶酪蛋糕，感觉不错哦。其实如果你平日268，这样的 CP 值很高哎。真的。对啊，好啊，那准备开吃。来，我们来介绍一下肉品。我是叫鸡肉的，就是猪肉，还有牛肉。那这个是我们268的价位的。如果你想要升级价位的话，那边也是有的。在煮肉的同时啊，帮我来介绍一下卤肉饭。它卤肉饭是偏肥的，看一下，几乎都肥的。对对对，你也有叫啊？你还特别挑过哎？我这边捞的。我看我这里都肥的。来试试看。
其实它味道不错啦。味道不错啊。因为我闻这个卤肉饭味道没有很香，就吃起来还不错。好，我们的肉完成了，来试试看。给各位看一下这个鸡肉，很有 Q 度哈。拿副碗，酱料。那你想升级吃原肉片也是有的。这咖喱呢，它是没有肉的，因为都让你去肉了。对，啊，你就可以把肉片丢上去，试试看原味咖喱，先不加肉。哎，那咖喱调的不错哎，真的、哦，好吃哎。来丢个鸡肉进去。它的咖喱比个卤肉饭还出众。可是我只喜欢吃那荧光咖喱。那这个还不够瘾。你说那个国小的午餐那种荧光咖喱，那种都没什么咖喱味，但是颜色很鲜艳。我们的猪肉汆烫完成。那马斯看牛肉，这个牛肉看起来筋比较多。对，在汆烫牛肉的时候，再吃个这个周边豆腐，味道有鸭血，哦，那臭豆腐够臭啊，臭的。吃吃看就知道了。它里面也有加一些中药材，吃吃看哦。像是这个臭豆腐，味道真的很重。哦呦，够臭哎！它除了臭之外，你再多咀嚼几下就有那个中药的香气。再来吃这个鸭血，它的嫩度也不错哦，看一下，很 Q 哦。它的鸭血好吃哎，那它周边都还算不错。对，还算不错啊。我刚刚看到有一个年轻人拿了差不多3趟吧。他刚刚我们来的时候，他就先拿了。啊，我后来吃一吃去拿饮料，看到他去拿。哦，猫起来吃就对了。他喜欢吃这个鸭血，是真的好吃啊！老实说，你看那个 Q 度，鸭血最重要的就是 Q 度，也很入味，好吃。我们的牛肉烫好了，先用看的话，它的筋膜有点多啊，给各位看一下，这样看得清楚吗？试试看。比较不好咬哦，太多筋了。我咬差不多10下还不会烂。牛肉的话要看你的牙口啊。来，我们来丢一下我们的菜盘。对，应该是。谢谢，谢谢。好像长不太一样了。对啊，好像筋比较少哦。对啊，可能刚刚我吃的那盘是大魔王。我们的火锅料跟蔬菜都烫好了，这是火锅料，这是蔬菜。秀珍菇。它咖喱饭真的不错吃，不错哦，咖喱饭，没唬你啊。不要说非常顶，但是程度真的是不错的。
是会让我就想吃一碗那种的。来沾一下我的特调，牛舌特调，来，如果加蒜泥、葱、香油，还有点芝麻，还有七味粉，还有辣椒。哦，爽啊！它的辣椒比较辣一点。对，它辣椒很辣。辣椒籽，有辣椒籽就辣。都起司的，这个好吃。我也是偶尔吃啊。所以你知道，其实去市场火锅料不便宜。是哦，我之前想买一小掌100块，真的。但是你看很贵的那种吗？那不看过。就正常挑这样子，就外面看得到的那种。哦，就正常挑而已，它100块。因为我很少吃火锅料，我不知道价钱，原来那么贵哦。来，我们另外去拿的火锅肉片，牛肉，这看起来比较瘦。对，长得比较不一样。我们叫的第一盘筋比较多，它这一盘的话很明显好很多。这有几种可能啊？第一种我觉得最有可能刚好那个部位啦比较多筋膜，这看起来好像大猪公啊。大猪公啊，你说那个加糖粉有颜色那个大猪公，外表看起来有点像。我看一下。它有的部位啊，还真像。来这里有一盘海鲜，因为店家招待啦，好，谢谢他们。他说当月寿星也有，哦，当月寿星也有啊，我们这是2份。刚好其实我也当月寿星了，也有5月。刚刚等于是招待我1份，因为我本身也刚好5月。这里面总共有2份。用个蛤蜊当汤头，虽然我们已经煮了不少东西了，我也不搭劲。我看一下下去，挺不赖的啊。这蛤蜊蛮肥美的哦。鲜甜。这蛤蜊如果一开始是拿来熬汤的，有点甜，肥美啊！你看我随便夹一颗，肥度都是有的。哇，超烫！去头去尾，它的海鲜都很新鲜啊，很甜，壳又脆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们要做个结尾好不好？我觉得这一间啊，平日这个价位268是不是？真的是超划算。你猜怎么样？我们差不多12点进来，从头客满到尾，而且平日一批换一批，一批换一批，生意好的下叫啊。好了，那这一间都介绍给大家。
平日要来哈，记得抢位置，提早预定一下。那我的影片就结束了哈，爽之后订阅，持续更新。各位朋友，我们今年产片量会增加啊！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朋友哦，一定要订阅我们啊，甚至强迫你朋友订阅我们哦。你看，连我家猫都疯起来了啊！爽一定要订阅就是了啦。不爽啊！啊，不爽再看一遍啦，看到爽为止啊！强迫我们订阅就是了啦，马上冲起来！太凶了啦！